主子，该用药了。我来吧。殿下，这不合礼数。乖乖吃药，这样我才能放心。 殿下，赵长史已在院子外头等候半个时辰了。让他下去吧，今天不光有天大的事情，我都要陪雪云。殿下，雪云真的没事了，你快去忙吧。我怎么能把你困在这一方天地呢？要是传出去了，别人会说雪云是红颜祸水的。为了雪云，即便背上昏庸之名又有何妨？殿下愿意，雪云可不愿意？ 殿下，你快去忙吧，要不然赵长史可真要怪罪我了。好，那我忙完再来找你。辟邪，送殿下出去。是。不用了，好好照顾你家主子。想不到这个刘宋公主，竟然是个魂不吝。好在殿下始终站在你这一边，完全不肯相信她呢。 殿下是对我心存愧疚，才会对我这么好。主子啊，在殿下心里啊，你才是那个最重要的人。为什么要和有名无实的摄政王妃较劲呢？你以为我在乎的是摄政王妃的尊位？陆师爷，我知道那天是我太莽撞了，可是我就是想看看殿下会不会无条件的偏宠我，又能到哪一步？哪怕知道是我的错。 殿下也会义无反顾地站在我这边。陛下，谷水、落水泛溢，溺死百姓上万人。如今大水仍不退，每天都有数以千计的落水流域灾民流落到附近州县，请您尽快下旨，拨款赈灾，及时安抚灾民，继续修缮上阳、积翠、月碑三大堤防，以期抵御谷落水患。 陛下，水患的确很紧急，但是荆州的将士也不能不管。却贤虽然被捕，但是剩余残部蠢蠢欲动，我军将士缺衣少粮，这仗要怎么打？霍将军已经连上三封奏章，催促军饷之事，可不能再拖了呀。王阳，陛下，军饷要管。 水患也要管，可户部库房实在是拿不出钱啊。那就先解决军饷的问题吧。赵侍中，我们把全部钱粮送到战场，后方的落难百姓怎么办？难道我们眼睁睁地看着百姓们流离失所、无家可归吗？他们都是我们大魏的子民啊，难道你要让陛下弃他们不顾，于心何忍？军饷不足，叛乱未平。 一旦军中起了哗变，这将不堪设想。康王，霍将军纵然有滔天之能，也不能让士兵们一边和西北风一边打仗吧？当务之急，只好增加赋税。陛下，这件事情，请交给微臣来办吧。不可。陛下，如果增加税收的话，势必会增加老百姓的负担。 万万不可呀！拿下，非常时期，非常手段，出此下策，我也无可奈何呀。除非摄政王殿下有其他的解决办法。摄政王，对此事你有何看法？康王说的有道理，灾区的百姓实在不能置之不理。赵侍中说的也不错。 军中的粮饷实在不能再拖了。那殿下，你的意思是？两权相较取其轻，比起将来的兵祸，眼前的百姓更难。臣认为，应当先拨付赈灾款。殿下，您，摄政王，这样根本就是瞻前不顾后。前线的士兵怎么办？陛下放心，臣一定想办法筹措军饷。 摄政王，现在时间很紧急，你如何设法？还没想清楚。还没有想清楚。
那你还应承，简直就是可笑。那康王意欲何为？只要加一条拥军税就好了，一切都可以解决，总比摄政王的口头保证强多了。马相说过，增加百姓负担就等于自毁长城，加税一事不要再说。摄政王，我也是为了边关将士着急啊，你自己说想法子弄到，既不提办法又没有实现，难道让他们白开心一场吗？那就十日。前线的军饷撑不过一个月，哪怕你筹到，慢慢的运到荆州，到时候只能给霍将军买谷了。那就以三日为限，容我想出筹措军饷的办法。若想不出呢？所有罪责由我一人承担。口说无凭，到时候摄政王拒不承认呢？就三日，不多不少，你我二人击掌为誓。一言为定。要三日里想出筹钱的法子，这简直是天方夜谭呢。对呀，你说这摄政王是不是疯了？康王步步紧逼，摄政王那是走投无路呀。话也不能这么说，摄政王殿下为大魏百姓也无半点私心啊。三日之后如果再没有眉目的话，摄政王这脸可丢大发了，最后闹腾一场，只怕又要增加税项，哎，可怜百姓又得跟着遭殃喽。殿下，你也太失策了，三日之内就要想出筹措之法，还是30万人的军饷，这简直是天方夜谭呀。你刚刚当了摄政王，就接下这么一块烫手的山芋，要是做不成的话，就成了天下人的笑柄了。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哎呀，你呀你呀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啊。摄政王，祝你马到成功。多谢。殿下，三日之期已到，军饷的事我已命人筹备得当，落日之时你帮我把所需之物送出城去。筹备得当？可这三日殿下都没出过门啊。没出门就不能想法子吗？莫非殿下动用了自己的私库？不，万万不可。谁？怎么回事？殿下，摄政王府里可能有眼线，咱们刚刚说的话可能已经泄露出去了，是否改变计划？殿下，一切准备就绪，你该去赴宴了。沈玉，请殿下吩咐。军情刻不容缓，一切按原计划，不过多加小心。是。外面风这么大，你又风寒未愈，怎么穿这么少？殿下放心吧，雪云已经好很多了。你呀，就是太懂事了，让我不知如何是好。殿下，走吧。不必太担心了，有殿下在，只要王妃不乱说话，应该不会有太大问题。但愿如此吧。赵长史，沈将军已经带人护送箱子从后门离开了。兰若，
回去吧。嗯。殿下，表弟遇上什么好事了？当然是能让摄政王栽跟斗的好事。殿下稍等片刻，好戏马上就上演。儿臣敬你一杯。陛下，康王呢？回娘娘，殿下传讯，稍后就到。啊，殿下，王妃今日与往常不太一样啊。太后亲自派人教导，是块顽石也被点化了，只盼他不要当众出丑，让太后难堪。殿下放心，雪云会小心指点的。辛苦你了。母后，这刘宋公主生得美丽，瞧着也娴静大方，也不算委屈了我舅舅不是，这样母后也就能放心了。朕还担心母后会怪罪儿臣。怎么会，陛下？今日朝廷琐事繁多，打扰了陛下抄经念佛，母后也深觉罪过呢。有了摄政王，朕确实觉得轻松了许多。不过，那薛胡子刚直清洁，母后从前因为他醉酒误事，就将他贬为镇门侍，未免太可惜了吧？朕已将他官复原职，母后不会生朕的气吧？我早已不问正事，陛下斟酌便是。是。母后觉得味道如何？嗯，这道羊舌鲜嫩味美，只可惜陛下食素，错过了这人间美味。只要母后觉得好，儿臣便心满意足了。传赏。Thank you.
你不喜欢？味同嚼蜡。可我觉得好好吃啊。陛下，这说到美食呢，微臣想起了宋人的一道菜，叫狮子下酒，那才是别有风味呀。狮子下酒，这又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就是说这宋人追求什么名士风度，爱饮酒，不爱洗澡，浑身上下长满了虱子，喝酒的时候呢没有下酒菜，干脆就从头上摘下一个虱子用来下酒。你要干嘛？王妃，万万不可呀。干什么呀？陛下，楚玉就想给大家跳一支舞，你看他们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这么胆小啊？原来如此。别忘了你答应我的。我请你喝狮子下酒，没王法了吧？陛下，你要为老臣做主啊！陛下。陛下，请为老臣做主啊！陛下，臣有要事禀报。你看，这些箱子，当真是从摄政王府运出来的吗？我的暗桩在摄政王府潜伏日久，发现这三日，容止打开库房，一直在盘点府内的金银玉器，可见。他为了援助霍玄，不惜动用私库。如今摄政王丢了这批财物，就无法解决军饷之困，之前的信誓旦旦全都化为了笑谈。你说他是不是丢脸丢到天边去了？不只是丢脸而已吧。不只是丢脸。容止向来喜欢装腔作势的，没想到背地里面这么会敛财。如果皇上看到这些箱子里面的金银珠宝，他肯定十分惊讶，原来他清廉的好摄政王是个贪财的蛀虫。你是说？一会儿啊，清点一下，带箱子跟我一起入宫去吧。是。皇上驾到。陛下。摄政王，这些就是你失窃的军饷吗？是，臣精心筹备，没想到半路被劫，
还好我早有防备，在箱底铺了层沙子，才能一路追踪到此。陛下，康王，陛下，你私结军饷是想干什么？是要颠覆朕的江山吗？陛下，请听臣解释，臣这么做也是为了大魏的江山考虑啊。哼，你说，朕倒要看看你还能说出什么话来。臣眼见摄政王足不出户，却放言筹措，心里十分忧虑，就格外的关注了一些。今天得到了线报，说摄政王为拉拢霍玄解决困境，不惜大义凛然地用了自己的私库。我转头一想，这事不对啊。哪里不对？第一，霍家军是我们大魏的军队，摄政王为什么要用自己的钱来养兵呢？除非他早就跟霍玄勾结，这30万人已经变成他们自己的人了。第二，这30万军饷光靠摄政王的日常进项，哪能填得了这么大的窟窿呢？莫非摄政王早日里也敛了一些不该敛的财？所以臣疑虑重重，找了人探查了一下，如今水落石出，令人震惊。陛下，您看看这些箱子，是摄政王的金银珠宝啊，更是搜刮来的名脂名膏。如今他想用这些钱把大魏的军队收为己用，真正其心可诛啊。你怎么不早点说？这是假公济私，心怀谋逆，臣念及多年情谊的份上，又怎么忍心呢？所以徘徊犹豫，连宫宴都没有参加，就怕一个弄不好至亲不和，君臣离心，更怕激怒了摄政王，来个鱼死网破，不死不休。摄政王，你可有话要讲？沈玉，卑职在。你亲自打开箱子，让陛下看一看里面到底是什么。是。康王，你好好看好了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我敛财私吞、收买军队的证据。给我打开！谁给我打开？陛下，微臣闻这味道，似乎是我们军中随处可见的马粪呢。给我打开！这里一共20只箱子，全都装着马粪，不用再找了。不，怎么会这样？一定是摄政王设计陷害，一定是！分明是你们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愚蠢！摄政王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陛下，臣绝无设计康王之意。陛下，这一定是他故意玩弄，箱子里面怎么可能装的都是马粪？臣答应过，3日之内必定想到筹措军饷的办法，这马粪就是解决问题的关键。就靠马粪？是，20箱远远不够，可御马监文武百官、贵族富户，还有军营中不计其数的战马，马粪积累多年无处安放，我们可以把它收集起来当做肥料用，至少可以减缓前线的紧急情况。可如今的马粪值钱吗？值，农民可以用来种田，富贵人家可以用来养牡丹，只要数量够就可以卖得大价钱。这听起来太匪夷所思了。陛下，摄政王这叫一箭双雕，此计大妙啊。一箭双雕？朕都有点被你们说糊涂了。摄政王用马粪卖了赚钱，一可以缓解前方的军饷危机，二可以给我大魏的敌人造成心理威慑。我大魏的马粪越多，证明我们的战马越多，战马越多，骑兵越多，这正是我大魏纵横天下的优势所在。所以敌人能不害怕吗？
只是摄政王用卖马粪挣钱这种方式传出去，实在是有点损我大魏的威名。只要能让军中将士温饱，让百姓平安，被笑话又怎么样？更何况主意是我出的，要笑也笑不到陛下头上吧。我是打定主意要做这个马粪摄政王，谁都别拦着。马粪摄政王？是。舅舅，亏你想得出来。只可惜摄政王的一片苦心却被康王误会，实在是让人痛心疾首啊。殿下，我摄政王，我一时糊涂错怪了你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这一回吧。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，你我二人更谈不上原谅二字。康王快起来吧。哼，康王今日所为不失大体，你原谅他了，朕还没原谅他呢。臣有错，请陛下责罚。从今日起你就好好待在府中反省，什么时候脑袋清醒了再出来。哼，是。摄政王好手段。康王不必动怒，上次你派人刺杀刘宋公主的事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这回你又把累赘的马粪搬回来，怪得了谁呢？刺杀刘宋公主，证据呢？你派去的都是死士，又能有什么证据？不过世事无常，不会每次都没有破绽。好好看着你这个表弟，下次再闯祸你未必兜得住。马粪你要是喜欢的话就留给你好了，顺便把王府的门修一修，刚刚沈玉进来的时候不小心打坏了。沈玉，我们走。殿下就这么忍了吗？你自己愚蠢的上了当，还有脸面跟我讲话？好了，起来，来，起来，起来，没有什么灰心丧气的，我们也不是没有收获。收获？你以为这些马粪能凑得了30万人军饷吗？这些鬼玩意儿最多撑上10来日罢了。容止今天的所作所为恰恰证明他心虚，走着瞧，大队靠马粪解决不了根本的问题，到了军队饿得啃白骨的时候，我自然会找容止算账。王妃，王阳为人虽跋扈了些，却也是户部尚书啊，是殿下用得着的人。你这样做大大得罪了他，将殿下陷于不义之地，明日殿下还得备齐了礼物上门亲自赔罪，你身为他的妃子却不能为他担忧，这实在是……停车。王妃，这可万万使不得呀，殿下临行前嘱托属下立刻送二位主子回府。那你立刻送马瑟菲回去吧，走。哇，主子，这该怎么办啊？先回府吧。回府我们怎么跟摄政王汇报啊？如实汇报呗。郎君要买花吗？这花不好看。这花更娇艳，来让摸一把。怕什么，我是大宋远道而来的贵客，有的是金银珠宝，
怕我不给钱吗？啊，怕什么？放开我！这里是大卫领主，你怎么敢在这儿放火？太过分了！就是，大卫千方百计求来了大宋公主，我们这些使臣自然也是贵客，谁要是得罪我，就是有意挑起宋魏纷争。你太过分了！就是使臣又怎么样？欺人太甚！使臣又怎么样？能当街欺负人吗？使臣就是了不起，你们能怎样？来来来，我帮你。你是什么人？收拾你的人。你是大宋人？不怕引起宋魏纷争，你就斗我试试。说呢，自古做坏事都心虚，少有自报家门的。你哪来的狗仗人势的无赖，居然是个冒牌货。说，为什么冒充大宋人？说。我就是大宋使臣。巧了，我是大宋公主。清月，带我府。嗯，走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了？还知道回来啊？又生气了？怎么心眼比甄家还小？你还不认错？王妃，快别惹殿下生气了，快给他赔个不是。不需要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刚我在路上遇到有人假冒宋使，被我顺手抓回来了。假冒？嗯，不信的话你去看啊。怎么样，瞧见了吗？就这些吗？摄政王殿下派人送来的粮草只够维持13天。信拿来。这个混账，每次都把难题丢给我。摄政王殿下说什么了？王泽，我们来请客吧。请客？将军想要请谁的客啊？驻军这么久，荆州官员、世家大族，还有那些富得流油的商人们，可都还没见过呢。将军，你不会是要打他们的主意吧？千万不行啊！这帮家伙虽然有钱，但是却是盘根错节。将军要是得罪了他们，就等于得罪了各方势力，将来如何在荆州立足啊？我也不想釜底抽薪啊，但现在荣止需要我的支持。那咱们也不能打他们的主意啊。你知道我从来没有拒绝过他的要求。我知道你不想让摄政王失望，可这件事实在是非同小可，要不咱们再想想别的办法啊。只要我想办，哪怕天大的事我都要给他办成了。就算是要请客，咱们也没钱请客啊。走吧，去打几只野味给他们备菜。打野味？霍玄敬大家一杯。今日请大家过来不过是旧事重提，军中粮饷不够，希望大家携起手来共度难关。刘四使，你是荆州长官，希望你为大家做个表率。霍将军，我掌管荆州多年，虽然表面风光，实际上俸禄不多，贴补家用都不够，哪里有钱粮借给你呢？是啊，霍将军，这荆州本就不是富庶之地，这半年来又饱受叛军滋扰，城中百姓那是苦不堪言呐。我们虽然有些俸禄，可也抵不过坐吃山空啊，所以还想请将军替咱们荆州的官员向皇上上个折子，说一说我们的难处啊。
临别驾，所言极是啊。想我月不过米二担，可是这家中却有数十口的人呐，这就连老鼠都饿得直咬自己的尾巴。哎，这不，就在昨天，我还去了一趟当铺，把家中一幅祖传的名画都给当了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咱们自个儿的日子都过不去了，将军，您就别再为难了。哦，看来是霍玄闭目塞听了，竟不知诸位大人过得如此清苦。我看是诸位大人没说实话吧，刘刺史。照你刚才这么说，你都没米下锅了。可是我听说你前几日花了50,000钱呢，迎娶了荆州名妓做小妾，当真是舍得呀。吴常侍，听说你在家里拿蜡烛当柴火，用香料涂房子，女儿出嫁更是铺出了10里的锦缎，当真是享受啊。至于你临别家，你想要上折子是吧？好啊，你上个月打马吊刚好输了10,000钱，要不要一并写入奏章啊？这还有你于四公，哟，听说你把家传名画都当了。这样吧，咱们将军一向好心，不如替你先行赎出来。这军饷如此匮乏，将士们连饭都吃不饱，而你们呢，口口声声说自己忍饥挨饿，苦不堪言，可事实上呢，背地里却花天酒地，无所不为。怎么，逛窑子打马吊养家仆有钱，贡献大魏的时候就一分钱都掏不出来了吗？哎，王副将不必动怒，想必刚才各位大人是和我开开玩笑，要真要他们出钱一定是舍得的，对不对？霍将军，若我执意不舍，你又待如何呀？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，动手。霍玄，你借钱不成，竟敢明抢，与土匪恶霸何异？少在我面前摆飞凤将军的臭架子，老老实实跪下来求饶，或许我可以看在你父亲的份上，饶了你这番行径。啊，是啊，霍将军，你想要粮食，倒也可以，只要讨得刺史大人欢心，这给个100担，那又何妨啊？只不过，这哄男人开心的法子，你懂吗？你再说一遍。王泽，两位大人说的对，霍玄要是明抢，那就是罪名满天下了，纵使是皇帝陛下，也不会饶了我的。王泽，退回去吧。将军，还不退下？王副将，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你也该得和你家将军好好学学。这万事嘛都好学，可有一样，这王副将怕是学不来啊。哦，是哪样啊？要是没有这个，霍将军如何讨好摄政王，跟他情深意重，比肩而立呢？放肆，怎可对将军无礼？诸位还不知道吧，咱们的飞凤将军就是靠着无可匹敌的美貌才混入叛军薛贤的军营的，人都说这最难消受美人恩呐，霍将军不惜出卖色相，以身饲狼，才换来战功赫赫，大魏太平，微臣实在是佩服之至啊。说得好，说得妙，笑够了，那就上菜吧。各位，请。哟，这切块不错呀，霍将军还有如此雅兴，特意准备了如此美食啊。不过这鲈鱼是不是老了点儿？林别驾，你眼花了，那可不是鲈鱼。不是鲈鱼，
不是鲈鱼，而是鲤鱼。嗯，倒也别有风味嘛，啊！竟敢食地形鱼，大逆不道，该杀！人生若如初相见，相见不如多怀念。江南烟雨昙花一现，都在细雨绵绵。人生若能长相见，如何才能看不厌。去年之日走一片天，却是不同的脸，好像在泪。